9·18事变又称奉天事变。1931年9月18日，日本驻中国东北地区的关东军突然袭击奉天，以武力侵占东北的事件。9·18事变是由日本蓄意制造并发动的侵华战争，是日本帝国主义侵华的开端，标志着世界反法西斯战争的起点，揭开了第二次世界大战东方战场的序幕。大威德天天晨报，2025年9月18号周四，北岸空调问寒问暖。备受市民欢迎的斯丹利公园圣诞小火车今年正式搬到了温哥华都会区的素里市，市长高调大阵仗欢迎，让温哥华的市民心里有点酸酸的。圣诞小火车在斯坦利公园运营了25年，是 BC 省消防员们每年募款的主要来源之一，也是小朋友们参观圣诞灯饰的必去的打卡地。今年将落户素里市三叶草谷展览中心继续进行。今年的璀璨之夜活动将与素里市的灯光节同时举行，届时将有圣诞市集、摩天轮和数千种装饰，吸引和容纳游客的规模将超过斯坦利公园。活动将于11月28号开幕，持续到12月28号结束。据央视网报道，电影《731》今日9月18日在全球首映。据网络平台数据，截至19时53分，731单日票房突破3亿，同时刷新2项中国影史纪录。尽管秋老虎还在肆虐，北岸空调入冬供暖检测活动即将开始，小伙伴们可以在西北温各群报名接龙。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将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吧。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校营养素 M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